大家好，我是李文腾医师。那我们今天想来分享一下有关于这个总医师立场来看待 PGY 制度的一些影响，还有对于新进的医师人员的一些个人的建议啦。那这一年呢，其实过往这一年下来，自己看了很多这种学弟妹的历练过也很长一段时间。其实也不是只有去年这一年的R4啦，其实我从来星光医院 R1 到 R3，其实也看过很多形形色色的学弟妹啦。所以我想呢，不同的视野、不同视角在看待学弟妹的成长，总是很不一样的。那我讲这一次的分享，就是想要透过过往从一个总医师的角度来看待 PGY 的学弟妹，可能因为在实务上的行政、学术，还是这个随着这种训练过程当中所遇到的一些点点滴滴，来给大家做一个回顾跟一些的思考吧。那首先呢，我是觉得大体上来说的，其实只要是有心向上的 PGY，其实大家的表现大概都不会有很明显的问题的。那主要会发生的几个问题呢，其实大概有这几个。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这 PGY 当中，可能每一个人来的医院的动机不同嘛，吼。那我们星光医院说实在话，也不是说什么吃完皇帝带天塌地不管的这么厉害的程度啦。我相信星光医院最近这几年能够招的比较理想，其实也关乎在小科的内招落实有关系。那你也不能否认呐，人各有志嘛，所以总是会有一些人会有因为内招原因，然后表现也很优秀，所以就很顺利的能够apply到他想要的科，那是最好的结果。但俗话说僧多粥少啊，人生不如意总是十有八九的事情。那其实之前我学长之前也跟大家分享过，说我自己个人其实从原本加一科的经验，然后13件加一科一堆都擦身而过，最后我还是坚定的走内科，走到现在的这个一个经历跟见证。但是毕竟这对于任何一个 PGY 而言，当你在这个想要的第一志愿的科没有上的时候，那个 suffer 一定是很重的。所以我才会一直跟很多学弟妹提醒说，你们心中一定要有 B 计划，心态一定要保持健康，一定要保持积极。因为很多时候啦，人家选不选你，未必是你一味的优秀或不优秀。不管是你是有条件的，还是说家里当中有背景的，还是你是跟我一样白手起家的，不管如何啦，我觉得要提醒各位学弟妹，就是说，不管你这2年下来的努力 Y1 到 Y2，努力的结果是如何，你能不能去到你想要的地方，还是说你因为这样改变跑道、改变科系，最希望的还是大家要忠于自己的决定，然后要负起真正的责任啦。我是觉得以现在的社会来说，除非你真的很有十之八九说你非这个科不走，那当然如果真有这么大的忍耐跟爱心，那当然我也没有什么话说，这是个人选择啦。只是以现在的社会的观点来看，我个人是很建议大家一定要保留 B 计划，必要时要把 B 计划当作真的一回事，这是很重要的。因为我想这个才是让大家心态能够平衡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因为我自己过往在自己在成大当 PGY 的时候，就有遇过啊，就是我当时也有跟我想要apply加一科组别时候的一些同学啊，然后当时他们一开始可能没有在我们自己成大的地方能够录取时，那个心里是很不舒服的，我自己也没有很好受的但是同样时候呢，我就意识到一件事情，就是呢，为什么同样遇到这样的困难时，有人会往前走，有人会继续抱怨，有人会继续寻求其他的出路呢？或许在这当中，有人因为这样子去其他的医院加一科，他也许解决他的问题了。那有些人可能没像就跟我一样，最后是没有如愿以偿，最后呢选择改变 B 计划。但是为什么过完这几年下来呢？为什么我们的路线最后可以天差地远呢？我想关键在还是心态的问题啦。当时很多人就甚至也质疑我说，你那时候apply没有上的都已经成定局了，你隔年5月才去加一科去春你干嘛那么认真接出诊呢？就有人这样子问我，是真的有人对我这样的做法觉得我是很傻的人。可是我在他呼吁一件事情，人家觉得你傻，上面人看你可不傻，还是要提醒一下，态度还是很重要的。我不管你是用真心的还是用装的，我觉得 professional 的过程本来就包含你的心甘情愿跟心不甘情不愿的过程都会有交杂。这些师长们，包含我在内，都是过来人，不可能不知道每一个学弟妹的心理状况。所以还是在那呼吁，有没有上的状况，结果不一定是最好的。我也不是说你要说吃了不到葡萄说葡萄酸，但是更重要一点事情是，我们是不是应该透过这个过程当中去检验自己是不是真的合适这个科，或者说可能也许你的 A 计划可能其实事实上证明可能对你可能不是最好的。这种事情其实我在我的眼光来看是大有人在的，而且可能还是多数，因为只有真正会apply成功的人才告诉你他自己有多成功啊。那回过还有人告诉你自己有多失败嘛？
或是自己有多么不顺心，或自己有多倒霉运嘛？这个心态上呢，是不是能够再去思考一下呢？所以这第一件事情想跟大家讲，就是不管你有没有apply到你想要的好科，还是顺利与否，我还是希望大家心态上一定要平衡，要积极。不要觉得你这样做事情都是亏心事，或是说都拿一样钱，我干嘛做这么多事？这种心态去比较，我觉得这个日久见人心呐，这个意见里人不多啦。我觉得心态上还建立好一点是比较重要的。然后第二点就是说，我会建议啦，就是说如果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尤其对学历来说，一个很大的困扰就是兵役的问题啦。那每一年都会很多人因为学弟妹，尤其是学弟们呐，这个因为兵役的问题，会导致他很多热门科很难上，或甚至可以说根本就没办法来得及 apply。所以我其实很建议说，如果你是刚刚6年级刚刚毕业，考完国考后啊，如果你确定你要想 apply 的系是有热门科，我强烈建议啊，赶快当完再去把 PGY 当完吧，不然你会很亏，因为你如果没办法准时如期上工，如果你站在一个上司立场来说，他会收你吗？可能会有点疑问呐，我不能说没有啦，但是我个人是很保留的，所以还是站上呼吁一下，如果你的apply科你是学历又是要apply科又有兵役的问题，你无法保证自己免疫的话，现在免疫的难度也比以前更加的困难的情况下，很不幸的是你们又没办法当完一整年的兵，所以你不是一整年 cut， 你可能是被切了4个月或6个月这样的一个过程，或4个月兵役嘛，就6个月的替代役之类的，那到后来你的生涯一定会被有所严重的切割。那如果你说想选这种大内或大外，或许没差，就是这时间到上工那没差。可是如果你是申请热门科时，可能就是这种事情可能就变成一个很大扣分项。所以我会建议就是说，如果你真的 OK， 我会建议是先当完再去如期上工再apply吧，把自己心态 gap 一下，我觉得也没有不好。这是个人的小小建议啦。而至于说，如果你说好这个当你生涯当中当 PGY， 你觉得当的过程当中很不喜欢这个过程，或者你觉得这个临床上不如你喜欢的这个过程时呢，我会建议是一定要先把这2年 PGY 一定要先当完，因为第一个这是你的最基本的 qualify， 再就是呢你医学生的毕业能拿到执照，不等于你真的有办法靠这个行业能够稳定吃饭。当然我也最近也听过啦，有些人是一毕业后呢，可能他决定就再也不去做医的，这个比例也是逐年上升的趋势啊。可能也许10个里就1个可能就不这么做，也说不定。那我想医界也各有才华，那是 OK。但是你要记得是这个代价，也要记得起这个代价，这是很重要。做一件事情就是不要后悔的。2年的制度就是把2年好好当完。我想这个是心态上最重要的一个要求，确保你的策略能够稳定的上，同时确保你的时间不要因为兵役因为原因导致你最后的 apply 可能无法跟人家保证而造成失利的结果。那第3点就是说，随着这2年制度的 PGY 啦，我发现到有一个很值得去思考的现象，就是其实我最近也越来越多得知到说，很多外院的这些很优秀的一中的一些学弟们，会因为兵役或是因为的可能竞争因素，可能他们没办法，很遗憾的可能没办法上到他们要的内科组，他可能很立志就要走内科，这种人我遇过好几个。可是因为呢，他状况情况下呢，因为没有办法选到内科组。然后呢，也因为他们内科组的容额又保障内科组先收的情况下，他可能不但呢以后要走内科时要从3年制的制度开始走起，也就是要从R1当，同时他也不能保证他在原医院就有这个空间。而这种情况下，我发现到的情况是越来越多的。而这种情形呢，我个人还是提醒各位，还是要稳扎稳打的来，不要去羡慕人家1年2年的制度的这个差，因为内科是很吃经验的科，内科是要吃时间吃耐力的。所以我觉得不要踏皮就要受到挫折，我觉得要让自己勇于去挑战更难的事情才是重点。你在这个医院原来的医院没有得到重用，这个其实是很正常的，这个没有什么好可耻，也不是人家医院的错误，也不是你个人的不好，而是我们要去意识到你自己的职场优势在哪里是很重要。其实啊，实不相瞒啊，就像当时能够有勇气去离开当时我本来很多人理所当然会留下来的成大，来到星光医院。那个也是自己最后做出很慎重的决定才做的。我也跟原本我自己的成大也没有任何的问题，或者说有相处很差啦，或者说有问题人物这样的情况。但是我做了一个决定时，我就跟自己讲，一定要比以前更好，要让自己的决心下得更好，然后要意识到说你为什么要转这样的医院，可能不是要赌运气，赌小型一种的运气哦。我当时其实有意识到说，星光医院肾脏科本来就一直是有相当大的潜力，可以让我去发挥的空间。
所以我也因为有做这样的功课，我才有对应的勇气做出这样的一个 decision making。我想啊，你们医学生学了这么多的决策术、决策决定的人，也要为自己的生涯诊断一下吧，看看自己是属于哪一种 type 的人，做出对的事是很重要。那之前我也分享过我自己个人的一些生涯的一些选择时呢，也是因为分析到说自己的特质可能也比较适合走小型的私人医中，所以这个都是你在成长过程当中，从临床训练过程当中，然后出了社会化的历练过程当中，你也许当了兵役，也许当了兵的，然后后来因为经过耳派的历练当中，慢慢去要对自己的了解越来越正确，越来越深刻，然后最后呢，你做决定的时会在某个时间点会让你开花结果。所以还是提醒一下，就是呢 ，PG1 的各位训练当中，真要走完就好好走下去。如果呢真的没有那么喜欢，没有那么满意，至少先把这个地方训练完，再思考看自己的特质要怎么走下一步。我想这是最重要的事情。然后呢，不管有没有上到这间医院的想要的热门科系，我永远要记得，你不要去跟过往的医院的任何的这相处的经验感受混为一谈，因为有朝一日你有可能在其他医院会飞黄腾达时了。你有可能搞不好会需要你原本待过的医院作为你曾经支持的背后的中流砥柱，这都是有可能的。就像我自己回过头来，你说我开始离开成大感受是很苦涩的，可是如今你现在问我再去问问看，哪天我真的有需要在成大方面的协助时，我还是要敞开心胸去面对我以前的自己啊。所以我觉得这才是一个健康心态当中一个比较正常的一个过程。然后也不要把人家的一些蜚言流语啦、流言蜚语这些事情，或是说评论呐，或者说看法放得太重要。重点是要能够随时自我检验，去检视什么是真正对的事情，什么是为自己真正负责任的人生。我想这 PGY 当中的这个心态呢，才是我觉得最看重的。至于说什么啊出席率啦，至于说什么课程写考几分啦，至于说临床表现怎么样，我觉得那都是可以再慢慢调整的。因为呢，只要你心态正确了，这些问题其实时间一久也就不会是问题了。我想这才是每个学弟妹应该要更听进去的一番苦心吧。好，那就总医师立场来看的话，最大的不同就是，我觉得最大的不同点是在于说，总医师你必须要，我对某些学弟妹的一些想法，甚至可能跟你想法有所差异的学弟妹，要有更多的思考跟接纳，然后甚至呢，可能要避免隔空点火，去相信某些人对他的论述。这是很重要的，因为人总是嘛，实话说，你好事无人知，坏事传千里啊。所以搞不好，也许过于对一个人的负面的描述的事情，可能因为被某些人加有天数，会变得很夸大。然后到后来，你只有去跟他实际上去面对面去做深谈时，你才知道他的某些点可能出了什么问题，或是某些点根本就不是你想象中那么样的严重。那倘若这个时候呢，你可能从人家的一些这种所谓的社群媒体，或者 FB 或是 Line 或其他群组 Telegram 等等群组，得知到这样的一个课程时，可能心中不喜欢时，你会不会预先当中心中怀有的一些不满意跟恨意呢？所以我觉得站在一个总医师立场来看学弟妹，更重要一点就是说，我觉得也要提醒学弟妹是要重视一下自己的一些风评，一定要小心，因为呢，你真的不是每一个学弟妹都有运气可以遇到像我这样可以花时间投入思考学弟妹的背后问题的学长的。大多数人是没有那个样心态去看你这样的问题的。那如果很不幸的是你在这个块区当中被误会、被招黑时，你应该怎么办呢？所以我想啊，人生当中的难题是很多的。我事实上可以说，我以前在成大的时候，我自己也有一些地方也让人家对我的表现不是很满意的时候，也会有遇到这种情形啊。那怎么办呢？难道你就要把自己看的是一无是处吗？所以啦，双方要退一步想想看，为什么学长会有这样的心理看待你这样的角度，这样看你？然后你身为学弟妹，你要问自己是我要怎么去正确看待人家对我的评价？什么事是真的要改变的？什么事情呢其实是要可以再去做进一步的深讨探讨？然后最好的情况下呢，找到属于你自己的 role model 去跟你的老师跟你学长做学习都很好。然后呢，让自己的这个整个 reputation 随着你的临床的努力，随着你的临床上的表现，医护人员的沟通，职场上的和谐，然后心有余力时，学术可以来一点做点学术也很好。当然你可以像我学长以后R1才开窍做也都来得及。但是如果你真的有心，都可以早点去进行。我想多各方面的投入，然后必要时参加一些院际的活动，代表院方参加比赛，我想这都是一个可以得到更好的未来发展途径的一些建议的。那也希望大家能够在未来的这1年到2年的 PGY 的这个制度下呢，能够有所收获，能够正确的看待自己的生涯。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理解，从总医师的立场来看，
我最希望的还是让大家每一个人都能够正确心态的成长，然后学到科很好，没有选到想要的科，走多 B 计划，坚持走到好，我想这才是我觉得我最想看到的一个结果。好，那今天的这个话题呢，关于 PGY 的这2年的一些心得跟总医师的视角来看，这样的分享呢，就暂时到这边。如果大家对于这些想法有更深一步的一些想法跟讨论，也都欢迎在下方做留言，也许后面我们可以再来做进一步的一个分享跟讨论。那我是李文腾医师，我们下午再见喽，拜拜。